全国防疫警戒两个多月以来呢，瑞穗乡农会的家政班各项研习课程都停止了，班员姐妹们是很闷坏了。随着疫情趋缓，农会在9号特别恢复了农村计划研习课，邀请到老师进行手工皂 DIY 教学，各班员乐坏了，直说手工皂课程正好可以使用勤洗手来加强防疫。闷了两个多月之久，瑞穗乡农会幸福农村计划终于又恢复研习课程。这一堂手工皂 DIY， 各个家政班员又在一起共学，简直乐坏了。心情快乐了。你们做什么？皂回皂了。很高兴啊，因为解封了，终于可以再参加一些农会的活动，觉得很高兴啊。为什么？已经被疫情这样影响到我们，幸好这个机会这样子，大家一起聚一聚，很棒。今天很好，但是还是要小心戴口罩，不要太清醒的这样子。疯狂一窝蜂开始开干。妈妈就是这样啊，家政班就是这样，姐妹们哦。相处很愉快啊，疫情的时候，对，很高兴，很高兴哈。随着疫情趋缓，农会今天上午特别恢复农村计划各项研习课程，不过各项防疫措施可是做好做满，让讲师以及每位学员都能安心且安全的上课。当然还是要配合防疫的计划，然后符合室内50人，那我们室内也是把通风口都打开，地上也打开。第一堂课邀请与环地有机农场进行手工皂制作，配合防疫之外，老师表示有别于高温制作的方式，低温冷皂法更能够保留自然健康的质料，让家人都能安心清洗防疫。我们今天是用牛乳下去做牛乳皂，所以那个温度如果太高的话，你就破坏它里面的一些成分。所以我们喜欢用冷制皂来保存跟那个牛乳。跟着讲师亲手制作天然又健康的手工皂，家政班员开心表示，疫情降级，学做手工皂正好可以派上用场，勤洗手加强个人的自主防疫，同时又能学会一项才能，个个认真学习乐开怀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